哟 ，Welcome back。这个桌子就代表我们要来拆解 Eastman 的 Fuller Tone。那在开始之前呢，你可以先去看凯瑞篇。凯瑞篇主要就是在讲弹奏的一些心得，还有可能身为一个乐器行的店员，一个吉他手，他用什么样的心态去看待 Eastman Fuller Tone 啊？你可以先看那一篇。那在拆解篇呢，顾名思义就是我们要来拆。但拆解篇往往都会伴随比较多，就是我个人就是身为一个吉他技师，然后一个二手乐器商的角度去看待一把吉他。那 Eastman 这个电吉他，其实我也有超多心得跟故事可以分享的。那如果你们不介意的话，我们就看下去。OK，let's move on。其实讲到 Eastman 这个牌子，我不确定在看影片的你熟不熟悉或者了不了解。那对我而言，它曾经是我很陌生的一个品牌，但它同时也是我拥有过最多把吉他的品牌之一。如果我们把 Fender、Gibson 算下去的话 ，Eastman 应该可以排在第3名。这个理由也超级简单，就是我个人很喜欢 Eastman 他们家的木吉他，特别是 E20 这个系列，我就有过3把，对，应该是3把，对，然后同时 TC 1把，然后一般款2把。对，就是我一直很爱不释手，可是每一次玩一玩，我就会忍不住想要卖掉。那其中有一次卖掉的原因，是因为我那时候摸到了 Collins 的木吉他，那因为我是 OM 筒的爱好者，然后那时候就想说把它卖掉，然后存点钱去买 Collins， 结果 Collins 的价格就越来越高，越来越高了。那最后绕了一圈，又跑去买了第2把E20，对，然后这就是连续2把E20的由来。那后来他就出了烤面版的 E20 TC。然后对，又买了。那后来真的是因为疫情结束，就开始有真的比较忙了，然后就比较没有心情去弹木吉他、弹吉他，所以就又卖掉了。那这个是光E20这款琴而已，那更不用讲，像 PCH 我也有过，然后E1、E2 也有，然后电吉他，大家可能更想要知道的是电吉他。那 Eastman 在前几年，他就推出了他第1把实心电吉他，叫做 SB59。然后那个时候我也是马上跟台湾的 Eastman 代理奇想订了1把。对，然后中间我还有什么？我还有过386，我还有过486，就是半空心。然后我有个好朋友有 T59，也是一支半空心，那个也都很棒。然后 SB59 到手之后又转手过2次，就是那一支是我玩一玩之后，我一个朋友他很喜欢，然后他就买走了，然后我就只好再订第2把。那后来第2把也是一个朋友说他想要买，然后我就也卖给他了。那基本上那些琴以后有机会二手流转到这边，我们再来聊聊。那毕竟今天的主题是他们最新的产品，叫做 Fuller Tone。好，那容许我再补一段小故事。那讲到 Fuller Tone， 它这个造型其实是源自于一款叫做 The Ambrosio Guitar 那个系列的造型。那 The Ambrosio 是由 Otto 先生 Otto The Ambrosio 他所拥有的品牌。那他主要就是设计了一些爵士吉他、一些半空心、全空心吉他的东西。然后他本身的所学是来自于工业设计。那这个原因可能也是他的产品在设计的语汇上就有跟很多电吉他不太一样的地方。那 Otto The Ambrosio 先生他设计的第1支 Eastman 是Eastman 的 Romeo， 那个时候台湾刚进来的时候，我就有写过一篇 review， 那一支我也是好喜欢，那一支真的好漂亮。然后那一支的底其实它就是一支 Tele， 它就会跟这支蛮像的，然后其实真的很好看。然后后来 The Ambrosio 这个系列出现后，就是它有一些很漂亮、很细节的加工。然后它的木头是来自于奥勒冈野火的时候，烧出来的木头，它拿来用。那在这个底蕴下面，它后来出了一个中国产线的 Fuller Tone 这个系列，我就觉得不是很意外，它会用 Blalimba 当 body。那我们现在眼前这一支呢是 SC52， 对，那从型号上面顾名思义可以知道，它大概是想要切 Telecaster 那个边。但老实讲，在经过了凯瑞篇之后，到今天已经过了3天，
中间有3、4位专业吉他手朋友有来这边玩，然后其中有一位我们的。他跟我说，其实你根本就不能把它当作是传统的 Fender 来看待，不论是 SC 或者是 DC。对，这个论点刚好跟凯瑞的结论是不谋而合的。他认为这个琴超棒，没有话讲，然后每个细节什么的都是他觉得非常满意，会让人喜欢的一款琴。但如果你今天因为它的型号，然后就认为说它应该要 Telecaster， 那它就会变得很别扭。对，那像他也有讲说这个琴，他觉得他弹起来那个出是出，但他觉得那个蛮像他定做过的贴的那一路，然后整个琴的回馈，整个 acoustic 下来的声音等等的，都是他还蛮惊讶的。然后特别是听到价格之后，那就是等开卖，没意外他会跟我订一把 Tele 吧。对，那就到时候再看看。好，那我关于 Eastman 电吉他的故事就大概。好，我们就讲到这边，我们来看看这把琴有什么我觉得可以让大家多分享、多了解的一些东西。熟悉 Eastman 电吉他的朋友应该都知道，他们家非常喜欢用钩头。那在 Fullertone 上面，他反而没有用这样子的搭配，他用的都是他们自己重新设计的金件，然后拾音器是 Tone Rider。那再讲回来，就是我们都很难免的会觉得这把琴如果把 pickup 再换掉的话，会更加分。对，因为 Tone Rider 的解析度是一回事，可是它本身跟这支琴它 acoustic 出来的感觉真的是有一点，等级落差。对，我只能讲这个琴的 body 等等的设计都太好了，以至于 Tone Rider 这种稍微比较廉价一点的皮高就显得没有这么办法驾驭它的感觉。对，就是如果今天你想要入手的话，我就强烈建议你可以去更换。对，那待会皮高的更换我们也可以讨论一下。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琴身的设计。其实 D'Ambrosio 他身为一个现代人，然后他又设计过很多奇形怪状的爵士吉他、空心吉他。再加上他又是一个工业设计的专业，所以他在人体工学上，像 Romeo 那一支，他就做得很棒。那个时候文章就有讲到了。可以注意到的是，如果你看过 Firebird 那一篇，我就讲过 Firebird 他把这个 Saddle 这个位置放在了琴身的中间。那这一支琴呢，很明显它的中间点应该会落在这个位置，那它有向后退了。但它的这个中间点，你又看到它的切角又异常的下面，这个下面是有多下面？我算给你看，这个琴是24格，24、23、22、21，有没有看到？它是切在21格跟22格中间，所以你用 Stratocaster 的角度去看，它等于是整个 neck 露出来的程度，因为 Stratocaster 的根就是在22格嘛，对，所以。非常的向下，那也就是好几位老师在这边弹的时候，像一位玩爵士的，一位玩 hard rock 的，那特别是这两路呢，他们一到高把位，其实手指头的支撑是相对薄弱的，可是他们就觉得哇，怎么可以这么舒服的去换那个手指的重心？因为他们都集中在这个位置，然后可是整支琴不会让你有那种拐来拐去的感觉，这一点其实是。还蛮棒的，然后我真的觉得这也是 D'Ambrosio 他的设计功力的展现。那他要实现这件事情，其实就会回到他的内壳的接法。那这边这两支琴呢，因为我跟奇想乐器的约定，所以我们内壳不会拆开，但是我可以跟你们口述一下它大约的结构。它这两根螺丝的长度是不同的，这一根待会我们打开护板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的底部，它是一根比较短的螺丝，然后是工业螺丝6角的。这边呢，它是一根比较长的工业螺丝，然后一样是锁进内壳里面的，但它整体的结合是一个非常变态的逻辑。就是我们知道 Gibson 会有所谓的内壳要长接跟短接，那个在拾音器槽下方要一个小舌头或一个大舌头。对，那这一支呢，它是一个超大的舌头，完全卡在这边。那你可以看到，以它的结合位置。它有一个这么长的结构，对，你要知道，一般 Fender 的 Pocket 就是一个长方形这样子而已，然后它是在这边，然后用了一个榫式的结构。这个榫式的结构大概就是，你把螺丝卸掉了，你也没办法很轻松的把这支内壳拆下来，它是一个妥妥的
针对声学去重新设计的结合法。这个真的是如果开卖之后把它买下来，我再来猜猜看给你们看，因为这个真的是我觉得是 The Ambrosio 很天才的一个想法。那这个类似的设计其实还有 TA， 对 TA 的话又是另外一套逻辑，但其实也是差不多的模式，然后也是2根螺丝的结合，还蛮意外会出现在一支3万块钱的吉他上面。这个也是我觉得你们如果真的有摸到，一定可以多体验一下它这种很强的震动感。对，这不是 acoustic 的大声而已，是整只 neck 你都能感觉到它在震动，整个左手握着 neck 那种震动的麻麻的感觉，那真的是很惊讶会出现在一支3万块的吉他上。然后我们现在这支个体的重量非常轻，我们来看一下它多重好了，2.87，非常的轻，这个重量以 Tele 来讲也是，主要整个琴的感觉真的是很棒。这也是我们那时候摸到时觉得很惊讶的第2个原因。然后在琴头的部分呢，可以看到它的头的设计是非常的不一样。对，然后它的 truss rod 这个槽是长长一条钩，这个钩其实我觉得是一个很两面刃的设计，就是站在我的角度，我觉得很不错的是，它可以避免消费者在那边试工具试个老半天，然后插进去，然后发现怎么好像比较大或比较小的问题。你看到这个槽，大概就可以算得出这个工具它要的大小跟宽度。当然还是不能避免掉你拿英字跟公字的那种微妙的错误导致的滑牙，但是确实是能让工具一插进去，然后就可以很轻松的转动，这一点我觉得还不错。但像长青哥他就有提到一个问题，就是他很怕看到工具塞到木头里面，因为他很怕他手一滑，然后就在边缘留下了伤痕。这个也确实是一个需要稍微注意的地方。然后我可以讲的是，我有稍微探究了一下它的 truss rod 固定方式，然后它的 truss rod 的开端是在 nut 的正下方，也就是说，像你这个6角扳手，你用短的这一端插进去，其实是摸不到 truss rod 的头的，你必须要用屁股这一端才能转动它，这个也是要稍微注意的。那你用 Eastman 的副的工具的话，就会比较轻松，因为它的2端都是偏长的那一路，所以我觉得是 OK 的。好，然后在整个琴头的设计部分呢，有一个我觉得很值得跟你们讲的，就是它的指板，它是一路延伸到了琴头。你可以看到它的琴头是一个很 gay 掰的双层设计，但它这个并不是刻出来的双层设计，而是它真的让它的指板延伸到了琴头。你可以看到这边是第2层，有没有？这边有1层，然后这边才是所谓的 neck。一般我们的 handstock 都是 neck 的肉，但是它的 handstock 是 neck 的肉加上 fingerboard 组成的。这一点真的是很酷，真的是让人觉得哇，怎么会有这样子的感觉？那所以它的这个会不会间接的影响它的声学特性，也很值得讨论。好，那我们应该就先来把弦拆掉，我们来看一些更细节的东西。好，我们现在准备打开护板，那我们打开看看。哇哦！我们先拉开一点看，做的非常的漂亮。对，整个边缘那个刀，这一点我不会怀疑 Eastman， 因为之前 Eastman 的 SB 跟 T 给我的记忆也是非常好的，就是他们在整个做工的细节掌握度，我觉得是一直都不错的。然后在电路的部分呢，就可以看到是 CTS 的料，而且是我们蛮常态的那一个系列。对，然后是2024年第20周的料跟49周的料，然后电容是一颗写的 K100的橘 D， 对，他们的型录自我认同是橘 D 啦。整体来讲做的中规中矩，就整个电路的感觉，真的觉得要改的话，我可能就是会多做 jack 换掉而已。对，其他的其实不太需要，我觉得，因为它这款电容我们玩起来的心得是感觉都还不错。那特别是它是 Tele， 可是它有2个 tone，
所以你在中段的时候有一个还不错的调配比例可以去玩它。我觉得这一点是蛮值得注意一下的，就是Tele 2颗痛钮是一个蛮不错的搭配，这个以后我也可以给一些客人一些建议。那整体来讲大概是这个样子，然后接着是琴桥的部分。它这款琴桥就恕我不猜了，大家可以想到里面也是怎么样。主要是它在一些细节加工的地方很好，就是你可以看到它在这边每个弦的沟槽它是做成水滴状的，它不是做成90度的。因为90度的这个 bug 在以前有一款零件叫做 String Saver， 其实它就是一根细细的套管，然后就套到弦的珠珠上面，就是从最顶端穿到弦的珠珠那边，然后它就是可以防止被这种 bridge， 因为90度角嘛，然后很容易把它割断。对，它的目的在这边，然后 Eastman 这边是做成了一个有斜坡的水滴状，这个加分，这个真的是不错的地方。然后更不用讲，就是它在这个侧面，对，它是做成一个斜坡状的，这一点也是没有想过的一个方法啦。因为那个沟头是直接索性把 modern 跟复古结合了，就是我不知道有没有人知道，就是 Tele 其实有2种 bridge， 然后这种是所谓的复古规格。那复古规格最让人讨厌的是它旁边这一层高高的边。以前就为了装那个烟灰缸嘛，就是一个大盖子盖上去的。然后后来沟头就做了一个复古现代结合的，就是复古规格，可是这个边就是退到了比较后面。那 Eastman 给的这个版本是，不错，他用这样子的方法，而且他把它加厚了。那这个加厚对声学有没有影响我不知道，但我知道是它不会刮人了，就是你手在这边也不会让人觉得哇怎么那么铁那么痛。然后整个 C 斗块也是做成这种16弦的边缘都是椭圆状的，对，就是这个 C 斗其实很多厂都是3颗一样的。然后边缘都会有点尖尖的，可是可以看到它这边是圆的，这一点细心度我觉得是加分。然后这款 Bridge 它一样支援了 Top Low， 就是可以看到它的正后方就可以看到它有6个洞的，所以你的弦呢可以选择不用 String Full Body， 你可以直接 Top Low， 就是过这个 Bridge 有拉出来的。那2个的手感跟声音的表现会略有不同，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很不错的概念，这款 Bridge 是蛮加分的。好，那我螺丝简单的先锁2颗，我们把 straight 换上来。OK，straight 上来了。我刚刚已经先把弦先拆掉了，因为就为了拍片的顺畅度嘛。但我护板还没有拆，我很期待它里面这个槽是怎么挖的，因为这个如果它是一个 humbucker 的话，好像会比较受欢迎一点，你包含改装也好，一般消费者的心态也好，因为很尴尬，它原本是收把规格，那收把规格跟这种 humbucker 其实是没办法直接通用的嘛，就是2码子事。好，那我们看一下，个人其实是蛮期待 straight 的挖槽方式的，然后电路的部分，我想应该大差不差是一样的东西。好，准备打开。哦，对哦，等一下，我看一下。那拾音器线绑在一起，那个后段没有下来，它没办法拉。我们把它转，给弄出来。好，下来了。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它的槽，哇，这应该是拾音器安装的时候没有弄好导致的，好可惜哦。不然的话，整体电路室的空间是干净漂亮的啦。对，这就是我前面讲的，很符合 Eastman 给我的那种经验。他的 Les Paul 做的也是真的切的超干净、超漂亮。然后这边就可以看到了，这个就是它的结构。因为刚刚 Kelly 要拆拾音器，想说算了，我们拆这个好了。就是可以看到它这一块，它是一个非常密合的一个结构。从这边的侧面可以看到，它很麻烦的是，你螺丝卸掉之后，你的内壳是要这样子垂直往上做出来的，你不能用扳的，因为它这边都有厚度。
然后再加上它又很密，然后像我们传统的就是内壳跟 body 就是向下，然后让它变成拱桥状起来，它是办不到的，因为它的内壳是看在行身内，所以你必须要让它们是垂直起来分开的。这个是安装的话可能简单，那拆的话就会变得很麻烦的一件事情。对，然后整体的削的真的是很干净、很漂亮。如果未来没有什么内壳上面需要拆的话，我真的觉得这个结构是没问题，非常 peace 的一个方案。对，然后我们再来看拾音器好了。它的 pickup 都是配 Tone Rider，然后它的 Straight 版本其实配的是双，就是这个是小双，这个是小双，然后这一颗呢，它其实长成了这么复古的造型，但它其实是一个妥妥的双线圈，然后这个的话都是小双的结构，是为了要降底噪，也让它这边有一个底板，让它的低频稍微再更扎实一点点。然后电路的部分呢，可以看到跟刚刚的 Tele 几乎是一样的，连可变电阻的周期都是2024年第20周的，然后 Jack 也是一样的，然后 Switch 都是类 Oak Grisby， 但是不是 Oak Grisby 自己的，这一点我就觉得会比较有差。那真的想改的你们再看吧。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拾音器槽，对，它的拾音器槽也有真的稍微再把它变宽一点点，让它可以放下夯巴克。这个就会很好奇 Eastman 未来会不会出一个 humbucker size 的版本？如果有的话，就真的太棒了，因为我相信那个规格会更受欢迎一点。毕竟许多玩 straight 的人大概都有一种感情的心吧，特别是买单单双的。好，那我们这边看到摇座的部分，其实它这款摇座也是蛮多人都算熟悉的造型，像 Hipshot 啊、PIS 其实都蛮这种造型的存在的。对，那比较特别的是它的 Saddle， 它自己的强调也是在它的 Saddle 的部分，它是不锈钢的。然后你可以看到的是，它针对导旋的部分有做了比较细节的处理，这一点真的是蛮不错的。然后这款摇座它的规格表上的自我认同是 floating， 可是它来的时候是贴底的。那我跟凯瑞的拍片原则是，这个琴应该怎么样，我们就先怎么样，就是我们尊重一下所谓的 factory layout， 所以我们就没有特别去动它了。对，那基本上如果他说 floating 的话，那我觉得你就是把它随成 floating 会比较对，因为确实从它外面这6颗螺丝的高度来看啊，它确实应该它的预设是 floating 没错，那就是 setting 的问题。背面，OK， 这个螺丝跟正面的护板螺丝是不一样的。这个比较短，但差不多细，规格应该是一样的，就是长度问题。那也蛮有趣的，不知道为什么它背后是不同规格。一般大家会为了方便省事啦，除非是某一些比较搞事的牌子。我常常会跟人讲，就是很多琴啊，就是正面看起来漂漂亮亮的，外面看起来漂漂亮亮的，可是一旦打开了这一块，其实你就能看到它真正的面目。还有非常漂亮的，然后这个弹簧，它没有讲是什么牌子的，但蛮有质感的，大概就沟头那一路是有质感的那个弹簧，然后轻巧接地的线被我抽出来了，它预设应该是这样子转弯的，对，然后这个哇黄铜 block， 这个黄铜 block 我不知道为什么看起来特别大买，看起来啦，看一下。37.55，所以算正常吧。不知道，看起来就特别大一块这样子。它也没有很肥，就是我这边看过去，它的深度会觉得它好深，然后影片应该看得出来了。对，好奇怪的感觉，蛮有趣的，我还蛮欣赏的，而且很意外它的背后可以做到这么漂亮。啊，也是啊，这是 Eastman 的，拜托。对，那我觉得我们现在这一趴，我们来讲内壳好了。然后这个啦，这个的话，它一定都是这种旧旧的感觉的。然后这一块黄铜块，据说超厚超大。对，那以后有机会我们再把它拆开看看好了。好，那我们现在就稍微来细讲一些内壳的规格吧。
那内壳的部分呢，像凯瑞就有特别讲到，他不是很喜欢这款内壳的感觉。那这款内壳它是 medium round， 它原厂的规格是这样写。然后我有一位朋友是觉得这个内壳的造型，就是他觉得稍微偏粗了一点，但他觉得整个支撑力是还 OK 的。那这就会回到像凯瑞讲的，这就是个人喜好的问题，每个人感受略有不同。从这个 frame end 可以看得出来，它不是那种有特别收圆的，然后 frame board 的边缘也是比较有精神的、比较锐利的那一路。整体来讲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因为以这个价位来讲，我觉得看起来有做得好比较重要。然后它的 freight 是用 Jessica 的47104，一般是算 medium jumbo。然后它虽然不是 EV 又不是不锈钢，但是蛮多人都认为就是 Jessica 的镍银，它的耐用度其实也蛮不错的，只要你常常换弦的话。然后在 nut 的部分呢，它是 Tusk 的材质，然后是42.8 mm，大约就是一种 Les Paul 的宽度，没有特别宽。然后因为它的整体的感觉，所以弹起来，我有个朋友说他感觉到就是一只 R9，有那么一点感觉，确实是很 R9。对，那讲到 R9，我们就来测量一下它整体的内壳的规格好了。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厚度。好，第一个出来42.43，那有误差的话怪他，不要怪我。42.43，这第一格，看一下第12格，规格是26.56。如果我们今天的规格标准设定在 Fender 的 Standard C 的话，那它平均厚了有快2 mm， 大约1.5 mm 左右。对，那这也是导致它弹起来会如此感觉到有厚度的原因之一。再来，其实我觉得关键的应该是造型。那我们来取个样，我们来先看第一个。可以看到它第一格的整体造型，就大约是很圆，其实就是蛮多人心目中的第一型。可以看到它真的很低，对，它真的是很低的感觉。然后到了高把位呢，可以看到它依然的很低，这一点其实也是会比较有趣的地方，因为蛮多琴就是我们一般常见的像 Fender， 其实到高把位的时候会默默的修平。那这一支的话，它几乎一路都是圆的到底，这一点我觉得是蛮有趣的，然后也是让它的手感很特别的一个原因。即使它没有针对高把位去做修平的变化，但因为它这个高把位切角的设计，以及前面我们提到的它在22格的地方收尾，所以其实没有发生有老师说它弹起来很卡，高把位卡的问题。因为当你觉得你好像要被卡住的时候，其实你已经到了22格这个范围了，只是肉眼上你会认为这边是传统 straight 的第22格，但其实它的22格在这边，所以你在这边弹到21的阶段时，你的小指其实已经可以跑到了23这个位置，对，就是还蛮巧妙的，透过一个设计的方式去解决高把位弹奏的问题。那如果它的高把位真的像 Fender 这边这样修平，其实我自己的感觉是不会比较好。一来是我手大，二来是它这个的结构配合它这个圆形，包含 Telly 在内，其实它反而会有一种在这边细旋侧有一种支撑你手指的感觉，这一点是很微妙的。我也是蛮建议你，如果有摸到的话，可以体验看看，这个感受是好像只有这把琴有，我很难想到有一支类似的。那可能整支琴就大概这样子了吧。那这部影片是关于 Eastman 的 Floor Tone SC62 跟 DC。好，那整支琴大概就是这样子了吧。这部影片是关于 Eastman Floor Tone 的
好了，那整部影片大概就是这样子了吧？这部影片是关于 Eastman Floating 系列的2款琴的拆解跟介绍，那也希望你们看着喜欢。你们如果想要试弹的话，到时候也可以问问看看是台北的奇想或者是中立的奇想，可能可以谈到他们。那我是个人蛮推荐的，我还蛮惊喜它的这些小小的设计结构跟它带来的结果，这些蛮棒的。就是我觉得它确实不能当做是Strait 的替代品 ，Tele 的替代品，它就是属于它自己。然后对于这种比较新型，然后有稍微漂亮一点设计感的琴，都比较没办法招架。像那个 Music Man 的R8型那一只也是，就是大家都觉得很丑，可是我就对那只也爱不释手。那这只的话也是有那个点的，虽然它真的是蛮多人看到第一眼觉得很怪小，但是就像我们一位老师就是说，他越看越觉得这只琴很有味道，然后是属于他自己的味道，来自于50年代、60年代的那种致敬吧。那 anyway。Eastman 的 Fullerton 推荐给你们，有机会去玩玩看。好，那这部影片应该就到这边了吧？这部影片是关于 Eastman Fullerton 系列。那如果看的还喜欢的话，请帮我按赞、分享给你们朋友。那也欢迎留言指教，任何问题也欢迎直接提出来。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拜拜。